天气转凉，多种病毒齐发，许多人因为咳嗽求诊，因为常常一咳就停不下来。而咳嗽其实可以分成5大类，一般的感冒刚开始属于热咳，咳痰声中伴有黄绿色浓痰，到了中后期转为冷咳，这时会变成白色透明的痰。再来是燥咳，常发生在秋天，身体偏干的民众要特别留意。还有一种虚咳，久咳不停，一咳就是好几个月，这种人通常身体虚，心肺功能不好，会老觉得咽喉这里很干或嘴巴很干，主要来区隔是不是真的有所谓的感染所造成咳嗽，还是说天气温度的变化所造成。另外有一种称为饱咳，常发生在暴饮暴食后，伴随胸口灼热等胃部症状，是由胃食道逆流引起的咳嗽，造成刺激，也可能会有慢性的咳嗽。治疗应该是要去抑制胃酸，抑制胃食道逆流。咳嗽会跟着改善，而这5种咳嗽都各有解方，像是感冒的热咳，病毒正强，不可以吃烧烤、辛辣、油炸等食物；冷咳时则是禁吃冰冷食物，最好也要戴上口罩，以免吸到冷空气。好发在秋天的燥咳，可以多吃木耳、多喝水；心肺较弱引起的虚咳，则可以多吃白果、杏仁来补气。燥咳可以使用一些清肺润燥的食材，气虚没有力气，可以加一些补肺气的药。饱咳和呼吸道没有关系，而是肠胃引起的问题，不能吃得太饱太甜，吃完也别马上躺下来。但不论是哪一种咳，有症状最好还是尽快就医，以免拖得越久，咳到最后怀疑人生。记者王志文、陈明轩台北报道。香酥鸡油锅里翻滚跳动，台中一中商圈这摊香酥鸡最近引起注意，不是因为食物，也不是因为价格，而是这个。摊位前红布条斗大的白字写着优惠中你还嫌贵，注定穷一辈子。网友直呼老板好凶，难道是情勒式行销吗？我想个病大，想哦，求掉啊，看不起人吧。不止一处，下面还有牌子写着不努力工作又仇富，你就穷一辈子吧。穷不穷关他的事吧，太超过了，没有尊重到人的感觉。我会因为它是广告词，然后觉得蛮酷的，然后就来买一下这样。情勒式营销，民众反应两极，对此老板大方回应：人客你经咱嘛你经人客啦，有人感觉无好负评就负评啊，我嘛无法度啊。同样是在一中商圈，这个3坪大的摊位，1个月要租17万多元，也让网友惊呆。那附近的行情应该都差不多了，当然是市场在决定的啊。3坪的摊位要价就要17.6万，等于1坪大约要6万。做吃的在这边做没有那么好做。你要看有的地点，有的看你的收入怎么样。附近的摊商说，这价位不算高，但如果是以鸡排店来租，每个月要卖出3520片，每天要卖117片才能打平，压力不算小，就看租客是否能够承受。这个韩志新、王俊杰在景全台州采访报道。我是刘佳，我喜欢与您分享地球大小事、最新时事、国际脉动、财经动态，还有气象资讯。最接地气的新闻台，让你重要消息不漏接，聊天的话题也不脱钩。当然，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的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要开启小铃铛哦。超商领了一堆包裹，买，拆，令人愉悦。但其中这一咖，货到付款1000块的包裹，怎么变成几个烂口罩？幽灵包裹的诈骗案，传简讯告知取货，现在一头羊还要被剥2层皮，因为骗局还没完。有网友分享，按照包裹上的退货网址输入资料及个人户头就能拿回退款，殊不知竟是2次陷阱，老人家的银行退休金全被卷走，很难处理，我觉得。认赔啊。诈骗集团可能会依照资料打电话要求被害人到 ATM， 利用话术告知对方，在转账金额栏位输入巨额的认证号码。这时电脑出现转账错误，被害人心里慌张，诈骗集团趁胜追击，要求输入5位数甚至更高额的认证号码，只要跟着做，户头现金付诸流水。千万不要去随意的加赖或者是扫 QR code， 也有可能就是诈骗集团利用这种方式来进行类似2次的诈骗。警方说，目前还未接获相关报案，但类似的案例不止骗包裹钱，就怕银行户头也不保，将人吃干抹净。建议民众若不慎领取幽灵包裹，直接到超商办理退货，千万别点网页加赖，否则落入陷阱，成为肥羊。记者陈广荣、彭欣台中报道。我是哈远怡，我用说故事写自己的人生故事，有争议的拿证据说，被掩盖的挖出来说，非主流观点我有勇气说。
用心说好2300万人的故事。我是哈远怡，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。